花了749天，终于到了10级。买个护盾，然后学习一些技能。铁匠来个护盾，虽然品质很烂，不过在新手时期他算强了。恭喜在下创会得 SSR 技能万剑归宗，哈哈哈，赶紧去试试。我去，稀有喵喵兽居然在这里出现了，嘿嘿嘿，怕了吧？万剑归宗，超丰富的奖励，而且还有宠物蛋。